这些都是诈骗，千万别上当。欢迎收看《老王不止三分钟》。哎呦，董哥，哎呦，今天红色战袍很久没看到了呢，很久没看到，对不对？啊，怎么穿出来？就哎，这种气氛，最近这两天股票喷成那样，乱喷乱涨，我这个气氛当然是要带给观众遥远的祝福啊！啊，可是你上次一穿就不。不是上次，不是上次，是前一次，上次、上一次我选择不穿，对吧？对不对？怕给大家带衰，好，但是这一次我想了很久，我们总是要符合现在的盘势，总是要给大家对台股的祝福嘛，所以我这次鼓起勇气把衣服拿上来了。我们要一扫上次的阴霾，没错，阴霾啊，讲对了啊，讲对啊，我上礼拜说要消阴，你也没消，对不对？拜托，还好字幕是打对啊，阴霾。网友还把时间标记 tag 出来，对，他说什么看完整部只记得阴霾这两个字，好，没有，我跟你讲，红色战袍再穿出来，祝福台股再创新高，破下个 party， 开始今天解盘。好，龙哥，美股四大指数全都濒临城下，准备要来突破前高，今年真的好猛哦。有多猛哦？你假如说今年真的很猛，今年上半年真的猛，所以我今天特别穿，因为我们今天要来结算这个，因为上半年过了嘛。对，你知道上半年的美股的纳斯达克有多猛吗？当然穿这个衣服出来，对不对？来表达一下我对纳斯达克的敬佩嘛。来，这是纳斯达克的上半年的表现啊，每半年每一个上半年的表现啊，上半年的表现，今年是这一根啊，今年这一根。那你这一根一直对到这里，这个什么时候啊？1981到1984，这是1983啊。其他所有上半年的涨幅都没有今年来的多，所以我们可以说纳斯达克在今年上半年的表现几乎是创下了什么？将近40年来的最强上半年，超强。去年哈。去年大概也是这个时候，就是刚过完六月，哇，我也做了一集节目，也是结算上半年美股的表现。当时我们结算是 S&P 500，我还很有印象那一集我的标题还写什么，这个美股50年来最惨的大空头，类似这种，我详细忘记了，反正就是50年来最惨的美股大空头啦。因为那时候 S&P 500在上半年的跌幅确实是大概50年来最惨的上半年。才也不过就一年前的事嘛，哈。纳斯达克今年上半年却是将近大概四十年来的最强上半年，这只有让我想到一句成语可以形容：物极必反，对吧？否极泰来。这个世界好像就这样了，哈，不断的在循环嘛。那你说哇，现在 AI 超级大多头，大家都在讲 AI， 也终究会有一天怎样？盛极而衰嘛，中文系的哈，这成语用的好好，是不是？对，听得懂吗？这个循环的嘛，对吧？所以有时候如果真的我们遇到股灾的时候啊，反而你要敞开你的心胸，好。那如果你是定，就像去年我们一直跟大家讲，如果你是定期定额的，我们去年在讲金融股、银行股，我怎么跟你讲？一堆人在唱衰看空你的银行股啊，我怎么告诉大家的？我说你是定期定额，你就继续买就对了嘛，对吧？对。我说等到之后呢，开始又重新降息循环了呢，哇，那整个市场又回到大多头，那银行股到时候呢，这个很多获利又会再上来，我是不是这样讲的？那我说到时候发的股利就多了，那股价又涨上来了。你看有没有很多股票，包括金融股都涨上来，银行股都涨上来了？有。所以有时候遇到股灾的时候，你在股灾一开始发生的那。一刚开始，你当然就是要避开，但是当跌很多，跌一大段的时候呢，其实就是你拥抱财富要重新分配的时候，是你去分配别人，不是人家来分配你，对不对？你从这个图就知道了。所以下，你看，你看啊，这
欸，这去年的上半年欸，对，我们刚才讲 S&P500 嘛，其实纳斯达克的去年上半年也很夸张啊，好，跌幅也是超大，你自己对过去嘛。那这一根那么大根啊，现在又涨一根那么大根，有没有很极端？有，所以股票是这样啦，有涨有跌，这是一个常态。好，那我们要来看一下这个纳斯达克在上礼拜五哦，是就是六月份的最后一个交易日是上涨收官的嘛，就是替整个上半年做一个美好的 ending 嘛。那为什么哦，美股从上礼拜五会开始的反弹大涨，到了现在要准备来挑战前面的高点，为什么？关键就在于这个数据嘛。我们上礼拜有跟大家讲哈，美股的前一波前两个礼拜的回档修正，是因为这个采购经理人指数，不管是制造业、是服务业，还是综合 PMI， 都出现衰退的情况嘛，让大家担心经济会衰退嘛。那上个礼拜我们是告诉大家，为什么美股开始止跌了，开始出现反弹了，主要原因就是公布的那些数据哦，又怎样了？欸，经济数据好像又变好了哦。接下来在礼拜五的重头戏，公布了这一个个人消费支出，在核心 PCE 的部分。我们有跟大家讲嘛，预测是 4.7 嘛，也就是跟前一个月的前值一样嘛，结果公布是多少？ 4.6 啊， 4.6 不但是低于预期，有没有比前值还低？有，代表联准会最关心的通膨数字还有在往下降，没有往上，不但没有持平，还往下降一点，虽然降的不多，但是已经低于预期，又低于上一个月的前值，这就给市场很大的什么鼓励。我们上次讲过嘛，如果这个通膨数字可以有效的得到控制，那么联准会就不见得急着要在七月跟九月要连续马上就要升息了嘛，他也许可以有更大的空间，搞不好七月可以先暂时不要升息啊。我会说通膨有在降啊，有受到控制啊，那我就不需要再用急的过度的利率政策去干扰嘛。那劳动市场有在掉啊，有在降温啊，我是不是也是不用急的升息，失业率又自己往上跑了，对吧？所以我们说这个对于联准会的这个政策会有一个很大的什么空间的出现，所以美股上礼拜我就在讲这个啊，大家开心啊，哦，好像虽然现在普遍认为七月份就是会升息，但这个样的通膨有受到控制的情况，还是让大家稍微有一点乐观的期待，也许七月搞不好有那么一点点可能不升息，又或者七月升息之后九月可以不要连着升息，有这样的期待，这样懂吗？我们上次讲过了嘛，美股啊，美股之前会大涨，是因为大家对于七月升息的这个几率降到零嘛，因为大家认为联准会救市嘛，因为银行倒闭的事情嘛，哈，暴雷的事情嘛。那后来美股是不是前两个礼拜要修正一个小波段？那个时候就是因为大家对七月升息的几率又燃起来了嘛。那所以这样，你如果看到通膨数字受到控制，是不是大家对于升息的预期又可以稍微再减低一点？那当然就推动了美股怎样上涨。这个都是连在一起看的，这样观众你听得懂吗？好，那这个礼拜这已经公布完了通膨数据了，对，这个礼拜又刺激了，礼拜五的节目记得看。好，礼拜五我就教你怎么来看非农、失业率跟平均时薪，因为礼拜五晚上就要公布这三项重头戏啊。这三项如果就业市场是非常火热的话，那我跟你讲，七月联准会升息就是板上钉钉，这样了解吗？好，好，来，这个最近纳斯达克的强势，那主要跟这个科技股重新的转强有关系。好，那其中有一档很强的科技股，我不称它叫汽车股，因为基本上大家都知道董哥有新添购了一台特斯拉 Model S Play 嘛，对，基本上坐进去的感觉就像是科技产品，你不会觉得它是一台车，你会觉得它是一个科技产品，真的很先进，很数位，很科技。那这么一家这么强的特斯拉，特斯拉昨天晚上涨多少了？小编，特斯拉昨天晚上涨多少？快七个%，而且是又在他之前，特斯拉不是连续一波连续上涨吗？后来回档修正之后，最近五天又连续连涨五天了，强不强？强啊，强嘛。那他在涨什么？这个是特斯拉的这个交车数量，也就是交付的数量，就把车子顺利成功交到消费者手上，交给这个客户手上的这个数量哦。你可以看到2017、2018、2019、2020、2021、2022跟2023这个交付量啊是怎样一路的往上狂飙，而且这个跳的速度啊是大幅大幅大幅在跳哦。那这个2023这个绿色的部分是第一季，黄色是第二季，那红色是第三季，
蓝色是第四季，那这个叫做2023。2023现在只过两季嘛，上半年嘛。对，你可以看到2023上半年刚过完哦，就几乎已经快要来到去年的三分之二了，也就是第三季再加进来的时候，有可能三季光靠着今年三季的交付量哦，特斯拉就超过了去年的总交付量、总交车量，那是不是一个很猛的一个成长？对，第二季公布的交付车辆是 46.6 万辆。46.6 万辆，这是什么概念？你自己看嘛，你自己看黄色也好，还是看红色、绿色，它是过去以来单季最高的交付量。那为什么会有这么高的交付量，创下历史记录的一个成绩？就是特斯拉之前我们不是讲过吗？一直在怎样降价嘛。那老王为什么会买特斯拉？我上次讲过了，就是因为它降价嘛。那我说我就要怎样早买。早享受，晚买享折扣。那既然降价，我就赶快买嘛，就这样嘛。所以降价，特斯拉的降价有没有吸引到老王去买他的 Model S？ 有，有啊。我真的是因为降价才去买。我那前面以前我就跟大家聊过了嘛。那会不会激励其他人去买电动车，会不会去买特斯拉？会。所以它的交付数量大增，主要就在于它推了很多的价格的连续性的这个打折啊，降往下啊，往下这个价格往下调整，同时也推出很多优惠。比如说这个送快充啊，好等等等等的折扣，所以使得这个交付量大幅的成长。那这个就是符合马斯克原本的预期嘛？我们上次就聊过马斯克这个人他在想什么嘛？他就是要把特斯拉的市占率怎样做大做广嘛？他就是要用以价换量嘛？我价格便宜一点，但是我量要怎样冲起来嘛？这样我以后就可以卖你软体嘛？卖你自驾辅助系统的软体嘛？对不对？还有很多导航的支架都可以卖你啊。这是马斯克在想的，那你当然就是你的量要做大嘛，你的软体收入就会自然就大嘛，因为每一台车都用你的软体的话，你这样是不是很快乐？这样懂吗？好，所以接下来我们关于那这个，所以这当然是利多啊，因为你交付量的确是增加，你的量有冲起来嘛。我们最怕很多华尔街以前最怕是投行最怕怎样，就是你把价格往下压了，你的毛利受到影响了，结果你的量还冲不出来，那就变成你完全没有办法弥补你毛利率掉这一块嘛。但现在量已经冲出来了，所以我们接下来要关心特斯拉的财报，就是它的这个交付量哦，创下历史记录，能不能弥补它的毛利率这一块？这样懂吗？好，那我跟你讲啦哈，这个电动车的产业其实不是只有特斯拉的这个交付量哦创历史新高，特斯拉的电动车一个在美国一个重要的对手叫 Rivian 啊，好，你仔细看。2023年是红色的 ,2023 年是红色的。好啊，去年是蓝色的。这是今年的第二季 ,Rivian 的电动车的交车量。这去年。什么感觉？这个红的几乎不要说翻倍，几乎是快翻三倍啊。对。就几乎是个蓝色快要三倍啊。那有没有大幅这个交付量有没有大幅成长？有。也不是只有 Rivian。再来看这个。这个什么，你看这个蓝色的部分。蓝色的是中国的厂商比亚迪啊，比亚迪的纯电车，第二季的交付量在这里，在这里。那去年第二季的交付量在这里，观众你自己比较一下，是不是也是几乎翻一倍？对，几乎啦哈。那不只是比亚迪，其他中国的蔚来啊、小鹏啊等等，你可以看到它的交付量都大幅的成长。所以你有这三家公司的这个交付量在第二季的表现，你看到了什么未来？你看到了大电，讲太快啊，讲太快，你看到了电动车大时代就要来临了，懂吗？大家我刚才咬到一下，大家应该很记得我讲的话，电动车的大时代要来临。所以你回头想一下，今年是不是 AI 的大时代？对。那你可能涨太多 AI 股，你不知道怎么下手了。我觉得这时候反而你可以留意到电动车的相关的概念股，因为确实这么多，这些是所谓的品牌厂嘛，品牌厂它的车辆的交付量冲起来了，产量相对也拉上来了，那带动的相关零组件，请问你他们订单会不会多啦？会。你车子卖越多，请问相关的零组件、相关的供应商是不是利多？是嘛？你就这样去想就对了。所以，当你看到了大 AI 时代涨那么多了，你是不是该去找一下
大电动车时代的相关的受惠的供应链，对不对？去年，如果有幸买到这些纯股族的什么伟创啊、广达、英业达，今年喷翻，真的。那如果明年最热的题材是电动车，或是下半年最热题材电动车，那你是不是要提早做好耕耘？我举这个是告诉你这些品牌厂的这个出货、不是叫你去买它，你应该去注意相关的供应链，因为供应链赚更大，这样了解吗？好，回来看美股啦啊，道琼，上次跟大家讲过，是不是还给大家看月季均线是长线支撑？对，有反弹上来吗？有，有。那比较留意的是，我们上次说要一个一个压力去突破嘛，这个空方缺口，你看到上礼拜五出现什么？多方缺口。缺口啊，多方缺口已经把空方缺口给封闭，左缺右口，那代表短线已经转强了，所以未来只要这个缺口没有被封闭，短线趋势就是怎样持续往上。来挑战前高压力，好啊！当他把这个缺口给封闭了，我们才会说挑战失败，那才会再度的转弱，甚至形成 M 头，这样了解吗？所以要避免 M 头，这个缺口不能封闭之外，前高压力要不要突破？要啊！只要一突破，那就是再往上走一波涨势了。纳斯达克上礼拜讲了嘛，哈，前高压力要突破嘛，对吧？那一样跟道琼一样，这里出现什么？多方缺口。其实上礼拜道琼啊、纳斯达克跟费半都有多方缺口，原因就是为什么？就我刚才讲的嘛，看到通膨有降温了嘛，大家开心了嘛，不然这个你看这个撑多久啊？大家开心，所以上礼拜都有一个多方缺口，所以短线美股在都有多方缺口的情况下，短线当然持续往上嘛，只要不封闭缺口就持续往上嘛，持续挑战前高嘛。你还记不记得上礼拜我跟你讲什么？我是不是就告诉你了？我是不是就预告 PCE 的数字将会左右了纳斯达克跟费半是否要三阳开泰还是三生无奈，对吧？对，那好的数字嘛，降温了嘛，这个通膨降温就让纳斯达克、费半往上走了嘛，那三阳开泰就持续挑战前高压力喽，就跟上礼拜我们在分析贵买市场是一样的。那接下来重点就是前高压力能不能有效突破？好，董哥，贵买上周五站上所有短期均线，真的转强大涨，大盘有机会复制吗？上礼拜我是不是告诉大家，贵买已经站上三条短期均线了？我说这叫短线已经重新翻多了，接下来就是要挑战前高压力，有没有来挑战前高压力？那等一下贵买，我们在后面再来跟大家再做分析。我们现在先来看什么？先来看刚才小编问的大盘。能不能复制贵买市场这两天突破前高压力往上创高这个走势？先看这个，因为我们讲过影响股价最大的关键是什么？筹码。那如果是大盘的筹码的话，当然就是看这个三大法人在期货市场的这个动作啊，对吧？那你看这是三大法人的期货未平仓，当然知道昨天啊，因为今天资料还没出来，昨天发生了一个现象哦，你仔细看哦，外资昨天的多单从原本上礼拜五的2600口变成了3400多口，增加不多，稍微增加一咪咪。那你再来看自营商空单，从本来的10134口变成了9367口，减少不多，也是一咪咪，但是它是减少。那你再过来看投信的多单，从原本的500口增加到了2400多口，也是增加一咪咪。所以你可以看到外资跟投信的多单、未平仓的多单昨天都一起增加一咪咪，而自营商的空单他不看空的嘛，空单也减少一咪咪。所以小编，这是代表什么意思？代表他们三个的方向有没有一致？有，他们三个出现了一致性的方向，也就是同步的看多台股啊，所以因为他们同步看多台股，今天大盘早上是不是一下急跌？哦，小编说他这个心情那时候看到一下有抖了一下哈，抖起来，差点漏了一下哈，对不对？心漏了一下，好，就有发现就开始一路拉上来，到最后尾盘这个午盘过后又一开始一路往上拉，有没有？原因就在于三大法人在昨天的期货的筹码是看多的嘛，所以我们接下来要观察这一个重点，如果外资多单可以持续增加，投信多单可以持续增加，而自营商的空单持续减少，那就代表他们三个三大法人的方向是一致的哦，一致往上看，那
大盘指数有没有机会往上？当然就有机会嘛。来，所以我刚才讲完了哈，这个会怎么看？你们会用了哈。来，再来看这个，回到大盘的技术面跟成交量的部分，我们在这个过程当中一直告诉大家一件事情，包括贵买市场当时的修正，我们都提醒大家什么？我们说，我们看到大盘跟贵买啊，都出现什么？在爆大量创高之后，开始怎样？一路的量缩。请问我们这样讲，那我是来提醒你，大盘指数这边还跌破爆大量的低点，对吧？所以如果我们现在一样从量的角度来切入来看大盘，各位观众，你有发现什么不一样？在这个修正的过程啊，大盘的成交量是一路往下的哦，有没有？它并没有因为量缩就止跌哦，反而是越量缩越怎样？越跌啊。对。所以这是不是跟过去老王跟你讲一样？你不要再相信什么教科书讲的什么价跌量缩是好事，每一次价跌，每一次量缩，继续都有低点。所以你要听老王的，老王都怎么教你？我说，如果持续量缩，就代表还没跌完，一定要看到什么出量，一定要看到量能出来了，那才会止跌，重新的转强，有量才有价。你仔细看这边是不是开始？虽然这边上礼拜有在破底哦，但是不是后来慢慢它涨上来了？对。那这个过程当中，你自己看这个成交量啦、啊。最近在台股上涨这个过程，成交量有没有上来？有。那今天因为我们是盘中截图嘛，所以你应该要看盘后嘛，盘后应该我猜是差不多，是再多一点嘛。你这个过程当中，这过去几天有没有成交量往上？有。那这就是潜水无大鱼，这个就是有量就有价。所以大盘指数接下来后面的观察，能不能去挑战这个前高压力？只要量能维持住，或者是持续的滚上来，那我跟你讲，就是继续来挑战，懂吗？这个很简单的概念啊，有量就有价。好，那再回过头来，上礼拜五啊，你还记得老王跟你怎么分析吗？大盘指数，我说是不是早盘有个空方缺口，一个中继缺口？对。后来这个缺口被封闭了，我说是不是短线就免除了继续破底的危机？那你看那个缺口封闭有多重要？是不是在封闭之后就往上走了？对吧？对，所以缺口确实是一个很重要的判断关键。那再来，这里仔细看，不但空方缺口上礼拜五当天就被补掉了，昨天的大盘有没有出现一个什么缺口？多方缺口。啊，多方缺口代表什么意思？多方要往上。嗯，这一个部分从这里到这里都在修正，这个地方开始往上跳，所以这个缺口就是一个啊，我今天没有画了，因为我觉得用讲就好。这里好。它就代表是一个趋势的什么扭转，所以它就是一个突破缺口嘛。所以只要这个缺口没有被封闭，那台股能不能持续反弹？答案当然是非常的肯定 ，yes。我讲得很清楚了啊。对，如果你再把均线拿出来，昨天有多方缺口开始挑战站上三条短期均线，今天的大盘已经站上三条短期均线了，确认站上了，这是什么形态？三阳开泰。所以只要成交量不要快速的萎缩，只要持续守住这个缺口，我基本上认为大盘就是要往哪边走？往上来走。就跟我上礼拜五跟你预告贵买市场一样，我上礼拜五是不是跟你讲贵买市场在这边站上三条短期均线了，接下来就是要往哪里走？我说就是要往前高来挑战。有没有来挑战？有。那挑战我告诉大家了嘛，挑战失败好一点就维持在这么区间，挑战失败就维持在这区间震荡嘛，高档嘛。那我说，如果挑战成功嘞，如果贵买可以突破前高嘞，海阔天空，万里无云嘛，有没有？有。这一波的下跌，我有没有带你避开？有。我有没有提前告诉你风险？那跌过来到这个地方的时候，上礼拜五这个地方，我们告诉你重新转强翻多了，对吧？嗯。所以我带你避开风险，我在第一时间上礼拜又告诉你贵买又转强了，那你有没有看到贵买的往上涨？那我现在要告诉你了，贵买已经昨天就已经突破前高压力了。但是因为我们节目只有礼拜二五有嘛，所以我就只能今天告诉你嘛，贵买现在就是一个标准突破的格局。那标准突破接哪个成语？海阔天空，海阔天空，万里无云。接下来就持续往上。对，那也因为它突破了前高压力了，所以会形成什么个股中小型会形成什么状态？百花齐放。我就问你啦。你有没有觉得这两天股票很好做？我们昨天推荐给持股会员的股票，小编有几档涨停？快四档涨停，将近快四档。对，将近快四档，对不对？昨天啊，那不是我厉害，是因为气盘势很好。今天
我们会员没有半档的持股涨停板，好，持股会员，但是盘面上市场上有没有一堆涨停板？有啊，所以不是我厉害，是这个盘势很好，而这个盘势很好，就是因为它突破了前高压力，未来就持续往上，除非啦，出现什么假跌、假突破啦。但是我们不要这样子嘛，我们不要这样触眉头嘛，我今天就带来祝福了嘛。你要想一件事情啊，贵买已经突破了齁，那现在的刚才看到前面的美股也算强嘛，对不对？美股也要挑战前高嘛，那台股有没有机会至少来挑战这个前高压力？就我们也不要讲它突破，因为美股也没突破，就至少有没有机会反弹到这里？有，像纳斯达克、像费半、像道琼来挑战前高压力。那如果有机会，这样是不是还有一段空间？对，那这个一段空间能不能？贵买现在都突破了，如果大盘可以再补涨这样一段时间，一段的空间，那贵买有没有机会再往上？有嘛？所以这个地方突破之后，从昨天开始，但就可以积极的操作中小型股嘛。董哥，董哥，我昨天没有办法看到你的节目，哎，小编怎么办？加入普惠投顾。我们昨天是不是在这个午报就告诉会员要怎样可以积极操作了？对。我们是在上礼拜五哦，上礼拜五的盘中，在午报就告诉了全国会员，可以正常的买卖股票，可以开始买进布局股票。我带他们避开这一段风险。上礼拜五告诉全国会员可以开始买股票，现场的线上的会员都可以作证，我是不是这样讲的？而且全国会员哦，是全国会员哦。那昨天告诉他们可以积极操作，今天有没有一堆中小型股在大涨？有，有贵买市场有没有在创新高？所以接下来会判断，只要一直站在这个前高压力之上，都是一个多头持续创高，你不要预设高点，你尽管做多买股票就对了。就算有回档拉回在这个地方，下面都还有短期均线，你真的要看到贵买市场形成一个假突破，那也是要把所有的均线给跌破，这样听得到吗？那还离很远，所以不用怎样，不用庸人自扰，这样懂吗？顺势操作就对了。好，董哥，散热族群一阵子没分析，这两天也是很强势，还会继续喷吗？散热族群一阵子没分析，好，那请问上次分析是几月几号？5月26号。5月26号，对。那各位观众，尤其是老观众，你记不记得我们5月26号当天是讲什么题材？ Yes， 就是这个题材。来，封面在这里，你看我整个弄得像 AI 一样，这个帅脸，对不对？好、哦，还是我这样 AI 化比较帅。我们当天那一集又在讲什么 AI 嘛？这几天啊、哦、看到贵买这样转强还创高，大盘的反弹，请问你带动大盘跟带动贵买转强往上甚至创高的主流，当然涨的族群很多啦。我们刚才讲百花齐放嘛，但我们讲最强的主流就是什么 AI 嘛。上礼拜五啊，上礼拜五我们讲什么？在帮你追踪了什么？哪一个族群 ？AI 的伺服器的组装嘛。对，我们就分析三档嘛，一档伟创、广达、英业达。今天广达、今天伟创跟英业达盘中都有涨停板。对，伟创还锁住，广达有没有大涨超过6%？有，全部创高嘛，全部大涨嘛。所以就抓住主流嘛。你看我老王的节目没有名牌，我们只会告诉你。你要注意哪些主流，哪些能够被老王拿出来分析的，拿出来追踪的，那就一定是产业的，那就一定是盘面上的主流，产业上的主流。你自己就可以透过老王的分析，自己去判断什么地方是一个合理的买点，合理的卖点，这很简单嘛。只有透过这样的学习，会比你呢无聊没事去找一堆节目，然后一堆爆牌的，然后一堆，然后就追着名牌去买，会来得好很多。因为你跟着人家买名牌，你不知道为什么你要选它。你不知道为什么你这时候要进，这时候为什么要出啊？对吧？甚至很多人就不会出嘛，只会进嘛。那你只会进，进了呢，哇，就好爽好爽。那赔了呢，啊，就说人家在出货，哦，不是这样吗？所以，我们这一台完全不会有告诉你名牌。你看，我们一次分析有这么多档股票，就一次就是锁定一个产业来分析，那能不能带给你收获？肯定可以啊。你上礼拜我看到我们讲那个 AI 伺服器代工啊，有没有给你收获？我在讲伟创哦。我们不是上礼拜五才讲，5月26号这一集也有讲伟创。对，5月26号这一集还讲谁？还讲技嘉、欸哦、对不对？对，技嘉今天有涨停板。有。对啊，有没有？5月26号今天已经7月了、欸、
有没有把你把主流的产业的这个族群抓出来？有。那我们那一天在讲什么？讲散热嘛。散热也是 AI 的题材啊。AI 伺服器，对不对？需求越来越大。我请问你，它运作、它运算的这个能力被拉升了，然后运算的要求也工作也变多了。请问你，更需不需要？更需要散热？需要。你自己玩电脑就知道，你玩一个小小笔电、小小的个人 PC， 那个电脑有时候就热到不行了，对吧？嗯、手机也需要散热啊，更何况是要处理庞大资料的 AI 伺服器，更需要散热。所以散热的商机当然就一路往上。其实我跟你讲 ，AI 题材哦，小编还真的太多了啦。你如果往外扩太多了啦，有还有什么伺服器需不需要电源？需要。那你去看今年电源族群强不强嘛？那你做一个 AI 伺服器，你需不需要机壳？需要。微影强不强？强啊！不要讲微影，微影就伟创的嘛哈，你就不要讲微影，你去看其他的，成名电强不强？秦晨强不强？强啊！我们持股会员手上也有一档机壳的概念股嘛，昨天是涨停板嘛。这族群太多了，你以为我现在就讲完了吗？小编还有呢，我们等一下下面要讲的 CoWoS 概念股啊，高阶封装，那也是因为 AI 啊，记忆体跟 AI 有没有关系？有啊，你真的要讲也是有关系啊，你要越扯越远也都有关系啊。那这些有没有强？强吗？啊，懂的节目有限啊，这些族群没办法一个一个分析，好，所以如果你想要听很多很多相关 AI 族群的话，诚挚的邀请你怎样加入普惠投顾。只要你哇一份五报哦，一个月只要399台币哦。对，那很多人写399是39000哦、嗯，我们不是哦，小编我们就是399嘛。对，台币后面没有两个零的嘛，没有沙巴告嘛，哎啊可以看一个月嘛哈、哦，只要有交易日老王没请假就文章嘛哈、哦，啊这样 CP 值高不高？一天十几块，十几块就可以知道盘面上的主流。你一个便当就可以看快十天了。就像我们等一下讲 CoWoS 啊、欸，我在这个节目都从来都没讲过嘛、嗯，怎么会突然生出来？因为我在我们的会员午报讲了很多次了嘛，啊、看好很多次了嘛。啊、今天他们是不是星云是涨停板，万路也差一点涨停板，对不对？那我们等一下来跟大家讲嘛，因为可能观众有些有啊，你要怎么来做判断？等一下你节目要继续看下去啊，这样了解吗？来，回过头来散热。5月26号那一天，散热，我们有没有谈到旗宏？那我怎么跟你讲旗宏的？我们来看 VCR。那投信买超的股票，我讲过了，最重要的波段的一个趋势，你看哪里？十日均线。这讲很多次了，我说投信买超的股票就看十日均线。这边跌破了，短期出现了一个震荡休息，但这边是不是重新站上了？在这个礼拜大涨之前，这边是不是重新站上十日均线？那是不是代表短线又从波段又重新的翻多？所以这边又大涨上来，所以未来的观察重点当然也是看哪里十日均线。喂，有没有看到？有，看哪一条均线？十日均线。那5月26号大概在这边吧。那有没有贴着十日均线往上走？有，有稍微微幅跌破了一下，但隔天马上就站上了。那就跟我刚才 VCR 讲的，重新站上就重新转强嘛。那是不是又重新又往上？那通常我教过了这种微幅的情况、哦、你可以多观察。我们是不是教过？你可以再多观察隔天嘛，好，才不会有时候被洗掉嘛、啊、那所以就看个人技术了。但是不管了、啊，我们从整个长线的趋势来看，它有没有贴着十日均线往上走？有没有哪一天出现一个很明显的灌破或很明显的跳空跌破？没有，没有嘛，都贴着走嘛。啊，你照着一条十日均线，你可以赚多少？哎、欸，上礼拜五我好像讲过一模一样的话、欸，哪一档股票？伟创、欸。对，哇，伟创这几天、这两天又狂飙了。你一条十日均线又不知道让你赚翻了，你根本都不需要它在涨 AI， 你只需要知道一件事情，它守住十日均线就够了。那请问我教你这个方法是对的还是错的？对的。那请问我报名牌给你吗？没有，没有。我教你方法，要不要给老王鼓励一下？要。要不要按赞？要给你拍手。要不要订阅？你让这么优质的节目，要不要赶快冲上400000人的订阅？订阅 YouTube 是不用钱的，不是加入会员、欸、所以你欢迎大家踊跃订阅，是不用钱的。这、就是你可以在不付钱的情况下实质支持老王、嗯，对不对？对啊，我们也很欢迎这些这个还没加入会员的这个观众，没关系，每个人有每个人的困难，每个人有每个人的想法，但至少你要给老王一个赞，至少你要帮我多多分享，对吧？好，那、啊、所以接下来怎么看？连小编都会，
十日均线。对嘛，不用解了嘛。那你有没有看到每次大涨之后就回档，大涨之后就回档，大涨之后就回档？所以就像我讲，你不是大涨时候去追股票嘛，你要买，你知道它的十日均线支撑，你是不是拉回到十日均线，看它有没有手，再来布局？就跟伟创一样，伟创也不是一路喷啊，它每次喷啊就休息，有没有休息啦？有。那是不是靠近十日均线？怎样？投信一回来买，又在往上走了嘛？伟创也是啊，啊那个奇宏也是啊，这边为什么修正？因为谁在卖？投信。我们讲过它跟投信高度联动，你看之前影片嘛，这里有什么回档？谁在卖？投信。那投信在买，股价有没有涨？有。那最近为什么强涨？因为谁回来了？投信。投信就这么简单，所以投信转卖它就转弱。那如果你短线你要减码的，你就看投信。那波段就看哪一条均线？十。那这个散热族群哈，我上次讲过，其实很多股票都跟投信有相关，所以不只是奇宏，双宏也是啊。那上一次的双宏，我们在这个节目是怎么讲的？我说你有没有看到这里月均线是扒来扒去的？哦，上次我没有画这一条，哦，这一条是现在告诉你它是个区间，补让你更清楚有那个意向啊。我们上次是画这一条，我们上次画这一条，我告诉你这个月均线扒来扒去，你就观察前波低点就好了，守住就是多方趋势。我说它就是大涨之后在月均线形成一个横盘，我上次是不是这样讲的？你可以自己去看 VCR， 都留着5月26号。那我今天给你加上这一条，让你看得更清楚，它真的就是一个区间。那区间是不是在这个地方这个红 K 棒做突破？那突破之后你看是不是就一路往上涨了？嗯，所以横盘之后突破往上是不是一个重要的表态？那这是过去我教大家的。对吧？那能不能赚到钱？可以。对啊，所以有时候你的股票如果在月均线上面扒来扒去，我教过了，你就不要看均线了，你应该改看什么区间？那区间就抓前面的低点跟前面的高点，那突破就往上走，就表态。那你有没有看到这边又跌破月均线？所以代表双红这档股票，人家奇红都贴着十日均线走，几乎没什么跌破。可是如果你回到双红，你会发现它有什么惯性？会跌破。总是常常。回撤月均线常常跌破，所以如果你喜欢双红，你应该拟定什么样的策略？你是他一回档的时候就站在月线接吗？不是，你应该是等他重新站上月均线的时候，确定重新站回去的时候再来买。你看这重新站回去就往上涨，重新站回去这根就往上涨，有没有？这就是他的惯性嘛。那他为什么这边会修正？我们刚才讲他跟投信也是有关嘛，这边修正，这边修正，就为什么会有跌破月均线的情况发生？因为谁在卖？投信。那投信如果在买的时候，股价有没有相对强？有。所以它未来会不会继续再往上涨？投信的态度就很重要，你就要持续做观察。如果投信都不买，不买还没关系，你可以看，不买还没关系，还可以创高。那如果投信转卖呢？那高档可能要休息，这样了解吗？那投信回来买呢？那就还有高点。我们如果再给观众看因为大涨上去，这个拉开的空间啊，如果我跟你讲，你就看月均线有些人会觉得太远，比如说都已经拉了15%、16%了，叫我看月均线，小编这个距离会不会太远？会。如果我要做停利的动作，有点太远，我等到跌破月均线，矮护期，对吧？所以这个时候，你再把它加一条短期的，就是你短线啊，短线的强弱除了观察头性，你还可以观察十日均线，因为它的特性是，只要有往上大涨的过程，只要有往上大涨的过程。你有看它都贴着哪条均线走？十日均线，对吗？然后跌破就转弱，甚至要跌破月均线。跌破就转弱，甚至要跌破月均线。所以十日均线对它来说重不重要？那如果是横盘的过程，就不用看十日均线，因为它是区间，十日均线没用，连月均线都没用。所以这样会不会看双红的短线了？这个大涨上来，你要看哪条均线？十日，见准。这个是前几次。我们当时5月26号的时候还提到，这是我们会员当时啦，不是现在，当时的持股，对吧？对。好，那过了一段时间了，这边爆了一个大量，那这两天的见准有没有把前高这个爆大量给突破？有。那突破前高的大量高点，请问这个叫什么形态？把这个遮起来，这个形态教过多少次？突破前高。那突破前高，小编都会了。那突破前高后面就万里无云，晴空万里。能够突破，能够继续涨的原因，是因为量有没有说没有量滚量就继续往上，所以你说啊，见准这个往上突破要涨到什么时候？短线要休息的话，量说就休息，量继续滚，那基本上要持续往上。好，那、啊、如果你要从均线来看，就是看两条嘛，一条短线的五日均线，
波段十日，了解？你可以看哈，它这里爆大量之后也有跌破三条短期均线，可是这边这天这两天出现什么？重新站回三条短期均线，那这不就重新转强？对，所以有些时候，如果你这个地方跌破所有均线，你把它卖掉，你是对的，因为你是按照纪律来操作。但是你必须在它转强的时候，你说啊，我怎么穿到后面这一段，我才不会被洗掉？我上次就教过啦，它这边有没有重新站回三条短期均线？有，那是不是你就可以把它买回来？那后面这两天大涨，你能不能赚到？所以卖股票没有错，不是错，你本来就应该出场。错是没有买回来，那你说董哥可是要买回来，很违背人性呢、欸？你答对了，股票市场你越要赚钱，越要怎样违背你的人性。记好董哥的话，学习学习这张股票哈，它有个特色，跟刚才双红一样，它常常怎样跌破月均线？跌破月均线，对。然后跌破月均线的时候，你就把它砍掉，会发生什么下场？砍在波段的低点，砍完几乎就马上涨上来了，对吧？所以它如果你要看它，其实最重要的一条支撑是什么？季均线。这样了解吗？好，那涨上来过程我们怎么看？这个地方为什么回档？因为前高过不去，这个地方刚好有一个高点，那今天也快来了，所以它能不能继续再往上涨？这个前高重不重要？重要。就这样，这样了解吗？泰硕，泰硕在5月26号那一天我们也有讲到，所以这一天的图，注意这不是今天的，是什么时候？5月26，我不用播 VCR， 我直接拿图唤醒你的记忆，我那一天就这样画的，这边就是前高，这边就是前高的压力，区间的上缘，这边就是前波的低点连线，叫区间的下缘，我说泰硕就是进入了区间，我告诉你，守住月均线就是往上的挑战区间，跌破就往下走区间，来挑战区间的下缘，我是不是这样讲的？这是5月26号、哦，谁说技术分析不能事先预告？我5月26号的图就在这里，就画好等你了。这是今天7月4号，是不是同一条直线？是不是？对。啊，是不是当时在月均线这里？有没有？有。欸、有没有上来啦？有没有上来啦？有。那为什么这里又杀一波？啊、因为不早就告诉你是区间，是高点压力啊，有没有过？是不是差一点点啊？过不去就回来，这不是很正常吗？所以你泰硕现在还是怎么看区间嘛？你这边杀那么狠，为什么马上涨上去？因为它区间有没有破？没破嘛？你大的格局就这样看泰硕嘛？那短的你要决定这个区间到底现在在卡在中间嘛？到底是往上机会大还是往下机会大？就跟我在这边教你的判断一样嘛。月均线如果站上，往上机会大不大？就大嘛。那他现在是不是重新站回了月季均线？对。所以未来当然就是有机会要怎样持续挑战前面的区间的上缘嘛，就这样嘛。那如果跌破这个月季均线呢，就往下要来什么测试区间下缘嘛？啊，你有干单吗？我已经告诉你大的区间怎么看，我也教你了短线你要怎么判断它是要往上往下。泰硕什么时候可以复制双红跟旗红啊？双红跟旗红往上喷。突破把期权突破嘛，就这么简单嘛，不难啊。下一题，好，董哥，先进封装 CoWoS 设备供应链也是社会 AI 题材，今天也全面大涨，该怎么后续观察呢？欸、你不错哦，你发音发得不错哦、欸，我还想说你这个不知道你该会怎么发，你该不会 CoWoS 什么 Coco 李文哦 ，Coco 罗，还是你要讲 Coco 李文这个有点透露年纪哦。可能有些观众不知道他是谁，他是谁？对，对啊，因为那是我小时候的偶像啊，小时候、哦，那还是我以为你会讲 C O W O S 这样，他就等于这个时候的蔡依林，那个时候啦，蔡依林，啊，也是有点是，也是有一点年纪，当我没讲，这举例不好，不是很好，不是很好嘛，好那这个我们刚才前面已经跟你讲到了哈，就是 A I 这个题材实在太广了，你什么都可以牵扯得到。那 CoWoS 这个所谓的先进封装技术哦，这主要就是在于这个深层式的 AI 哦，深层式 AI 晶片呢、啊，像这个 NVIDIA， 那它下了很多的订单给台积电，对吧？那这个时候它就必须台积电必须使用什么？使用这个所谓的 CoWoS 的先进的这个封装制程。好，那问题来了，
这个台积电呢本身的产能有限，完全没有办法应付 NVIDIA 下的这个，因为 是因为生成式 AI 发展的这个急单，那这个时候该怎么办？台积电该怎么办？要么有一些订单就别人就分给别人做嘛，那要么就自己要做，那你要做什么动作？扩产嘛。根据我的了解啦，目前台积电、大概就是在竹南还有龙潭、这两个厂、有在做这个所谓的，确实有在做这个先进的封装、就是 CoWoS 的制程。但问题是这产能真的不足，所以接下来要怎么办？就是要不断的扩产嘛。那你要扩产，你是要买机器买设备，那对于相关的设备概念股是不是就是利多？那请问你这个回头过来回推，那是不是又是 AI？ 是不是 AI 造成的商机？对，那基本上这个 CoWoS 就像我刚才讲的，如果以台积电这两个厂，我刚才提到那两个地区的这个产能来看，是完全不足的啦，完全不足的啦。所以这个产业我们常讲了哈，价格啊，或者是这个产业的前景啊，在供需理论上面什么样是最好的？请问是供过于求还是这个是供过于求比较好？还是供不应求比较好，供不应求，但是供不应求嘛。我们看到很多消费性电子为什么今年的营收那么差，为什么去年股价跌那么多，就在于他们从原本的供不应求变成了供过于求嘛，大家都有库存嘛，大家都要清库存嘛。可是就 CoWoS 这个产业，这个先进封装这个产业，以目前来看，它的产能是不足以应付的，不足以应付这个新下的订单，所以产业是往上。那产业往上，很多厂商就必须扩产，所以自然就会让这些相关的厂商，像星云就是湿制程设备的这个厂商，怎样雨露均沾嘛，对吧？那过去股价已经大涨了一段，好，那今天为什么会突然的大涨往上反弹呢？主要就是股价修正回来，到了什么月均线？那月均线我们讲过，它是一个长期的支撑嘛，所以月均线这边作为技术面的反弹，合不合理？合理。我讲完讲到这里，我以上就刚才讲这个技术面的问题这部分，就会有些人会说，董哥来小编来，啊你马后炮啦，涨上来才在那边讲，我买票，涨上来在那边讲、马后炮啊，你现在回头来看，我当然知道月均线有支撑啊，你讲废话吗？所以老王现在风格最近这几个月风格都改变了，我总是能够拿出我事先讲的预告。Yes， 我 CoWoS 这个先进封装这个制程、我们在这个节目直播节目都这个解盘节目都没讲过，因为这个地方我特别要留给我的会员，你自己问我的全国会员、因为是午报写，所以全国会员都看到我有没有在午报持续的追踪预告，而且我是告诉我的会员，我长线看好这个族群、那看好的理由我刚才前面已经跟大家解析完了，我跟会员讲的是一模一样的理由。来，几月几号？6月29号，对，11:53哦，不是收盘后哦，是11:53，6月29，哎，6月29什么时候啊？小编，上礼拜四哦，上礼拜四讲完，今天涨停板，这效率还可以接受了，可以，慢慢看一下，万润是 CoWoS 点胶机与自动光学检测的主要供应商，而且供货台积电的占比可能高达90%，这个当然是老王个人的研究预测啦，是非常大的产业受惠者。写谁？万润。星云跟宏硕则是 CoWoS 湿制程的晶圆清洗设备商，好，设备供应商。台积电在两者的占比大约分别各为50%，一样都会推升营收，受惠往上。几档？三档股票。对啊，有没有点名？有没有告诉你我看好它的产业？有没有告诉他？我告诉你他在做什么的？上礼拜四。那我提醒观众了，我不是只有上礼拜四讲，我之前就讲过了，我是上礼拜四再提醒一次。那为什么上礼拜四我要再提醒一次？来啦，因为之前这族群大涨的时候，老王在当天午报就提醒不要追高。之前自己在喷的时候，我告诉我的全国会员不要追高。我说啊，你要等待回档来到十均线，甚至是长线的月均线的支撑再来低接，还记得吗？我是跟我的会员讲话。星云即便跌破十日均线之后转弱，目前也已经来到了月均线了。这是一个长期趋势的重要支撑，个人看法写在这里哦。我给会员的建议写在这里哦。星云在月均线这边是非常有机会出现一个技术面反弹的。几号？
6月29上礼拜四，那有没有在月均线出现技术面反弹？有，我还一句哦，等到重新站上十日均线，就会看到转强了。所以月均线会先反弹，啊，有没有反弹？有，那站上十日均线就会转强。啊，今天，哎，今天早上发生什么事？跳空站上，对，十日均线涨停。上礼拜四给会员的午报的建议，你是会员，你看完了，请问你，你可不可以去买星云？可以。好，再来看下面啊，下面是万润。好，万润我们等一下再讲，我现在就讲这一段就好。讲到星云，我们回头过来看，啊，有没有跟我讲的一模一样？对吧？啊，有没有时间讲？有。啊，小编，我请问你这样的一份午报哈 ，How much？ 一个月399元，台币。台币。没有后面两个零。没有。来，星云今天涨停之后怎么看？前面有前高压力嘛，这个爆大量嘛，所以前高压力要不要突破？要。如果突破，就海阔天空，就万里无云嘛，就继续往上涨了嘛。这边走完一波 N 字形，再走一波嘛，对吧？那前高压力能不能突破？关键看什么？量。量。这边为什么回档？因为量缩嘛。那这边量一出来就直接涨停了，那不就我讲的吗？有量就有价。你看我教你的量价有没有配合？那它会今天会涨停转强，关键你是突破十日均线嘛？前面的五报我们预告有，所以你是我的会员的，全国哦，全国会员哦，你可以在上礼拜四来到月均线的时候去买进，去等一个技术面的反弹。你也可以按照我这边又讲了另外一个，等到重新站上十日均线之后转强去买。啊，今天有没有往上涨？有，两个买点都提供在这里。再来哈，看万润。万润即便月均线目前跌破了，上礼拜四的万润是跌破月均线的哦，是很弱的哦。那你看老王怎么讲的？哎，我如果今天是看单一 K 棒的，对不对？我会告诉你好恐怖哦，对不对？但是我不是，那我怎么跟会员讲的？月均线跌破其实不必太紧张，我认为有很大的几率万润就会在这个地方做一个横盘区间的整理了，也就是多方趋势并没有结束，讲得很清楚了啊。各位会员可以等待重新站上月均线的时候再来介入买进，就可以期待月均线的什么技术面反弹。站上月均线的时候你来买进，然后你会出现什么月均线的技术面反弹？什么时候？上礼拜四盘中。好，给会员的建议，我问你啦，如果你手上持有万润，那你是我的会员，那你那一天很恐慌很无奈的时候看到这个午报，你万润可不可以抱住？可以。你会杀低吗？不会杀低，因为老王告诉你，我看好我会怎样，多方趋势没有改变，而且我讲得很肯定哦，啊，多方趋势就没有，我认为就是没有结束嘛。你看这个恐不恐怖啊？跌破三条短期均线，但董哥告诉你没有结束，多方趋势没有结束，为什么？小编为什么？因为我前面讲那些产业面的理由嘛，这个产业就是一个产业前景往上的嘛，这也是我跟会员报告的嘛，往上来。好，那涨上来，现在来你看这个，我刚才这边写哈，站上月均线的时候就可以介入买进嘛。这礼拜几？礼拜五。对。啊，礼拜五有没有站上月均线？有。不止站上月均线，三条均线通通站上去了。那你是我的会员的，你可不可以买？可以。那有没有涨上来？嗯，这样吧，清楚的告诉会员们，在午报写到我对这个产业的看法，这个产业的基本面，再来呢？告诉大家现在趋势怎么看，最后再告诉你，如果你要买的，你的 SOP 是什么？这样一连贯的动作，能不能带给你真正的帮助，而不是只是给名牌，还要教你怎么去看它？那接下来万润怎么看？前高压力嘛，必须要能够突破，那就四个字：海阔天空。那如果过不了嘞，那就是在这个地方月均线跟前高这边做区间，也是一个多头。啊，去震荡震荡，往上走，这样，除非把下面这个均线跌破才会转弱，但目前还看不到，目前都还是持续往上挑战前高压力的一个过程，懂吗？最后宏硕，宏硕我们刚才前面有谈到嘛，对吧？对，你有看到午报也有写到宏硕嘛，就是三档嘛。那宏硕的它也一样在上礼拜五有没有站上所有均线？有，所以上礼拜五短线也是翻多了，有没有是连着两根涨停？所以技术分析哦。其实道理都是一样的，老王教你一招，你可以走遍全球啊，走遍四海皆通，
对吧？方法是一样的。那这边有个，它一样，接下来要挑战前高压力。那这个前高压力又爆大量，所以这个前高压力能不能突破，对红硕来说重不重要？重要，突破才能海阔天空嘛。你这个大量一定要换手，一定要成功换手。成功换手就是把这个大量高点给它突破嘛。那要是大量高点过不去呢？它未来就在这边做区间嘛。那区间观察就是观察下面的这个月均线的支撑，守得住的话，还是可以维持一个多头持续挑战。这样了解吗？那如果要突破前高，这边量这么大，这边合理要什么？要出量嘛。对，你才有办法把那个量吃掉嘛。所以你观察这个族群，好，这三档股票设备股，它能不能去把前高压力突破？一个很重要关键，量能不能继续滚出来？只要继续滚出来，就是可以比较有非常大的机会呢，能够来突破前高。那突破前高就是继续往上了，这样了解吗？好，今天的节目就进行到这里了，非常感谢全国观众的支持，更感谢全国会员哦，实际的 support 老王。那今天的节目就进行到这里，我们礼报再见，拜拜。王以龙老王及普惠投顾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